那老花艺做这个花卉生意呢，将近10年了，很多的花友呢，老是来问我，基本上遇到的都是一些新手小白。这个养花呢，他就是千奇百怪的，他不知道怎么养，他就看网上有各种的肥料、各种的土、各种的工具。你比方说咱们一盆花没养好吧，这个花友总寻思着，哎呦，我这个土不行，我得买点什么土啊，我这个肥不行，我得买点什么肥。哎，我看网上有一个浇水神器，它肯定适合我这种。 其实花友，你一定要明白一些个点啊！你包括老花艺也是一个商人，商人是利益至上。但是很多人他不会告诉你一些什么实话呢？养花最重要的就是五个字，就是光水土气肥。你像光照这些东西哈，你明明家里边没有光照，有一些个人呢，他就想办法卖给你一些补光灯，或者是让你用一些什么肥料，用一些什么药。你像我以前在那个花卉市场也是，那卖花的其实很多都不懂花，你问他怎么回事，他让你买瓶营养液，你回去。 问他再怎么回事，他让你买点土，是不是这个道理啊？其实你要明白哈，植物呢，你稍微简单的，现在网络很发达，你稍微一搜就知道是喜光的还是不喜光的，你稍微看俩视频你就能了解个大概。你看看你家里面究竟适不适合，你比方说月季，你比方说茉莉、栀子，还有一些个茶花的一系列的，还有米兰，还有九里香这些爱开花的、喜阳的，还有百合种球，你没有光照，你拿什么养好它？你说老花艺，你叫叫我。 我能教给你啥？我能把太阳卖给你，它卖不了。第二个事儿就浇水了，浇水为什么说排在第二位？它很重要呢。你这个养花活与不活都是看浇水，你也别听人家跟你说几天浇一回，这了那了的。你就长个心眼儿，你拿俩手指头，你有一个手指头触把，你用一个手指头，你抠进去摸一摸，你不干别老浇水。它跟人喝水一个道理，你见谁天天抱着水葫芦咕嘟咕嘟一直喝的，或者打着点滴出门打篮球的，对吧？植物也一样。 你渴了就喝，不渴不喝。你喝的多了，你能尿出去。你看植物一直跟花友们说，你要讲究一个花盆的排水透气性。哎，多了以后咱能尿出去。再一个就用土了，这个土这一块呢，你说来说去，土只是一个承载体，它就是承载植物的根系生长。你什么土都能养花，但是它有个前提条件哈，你要跟人一样穿什么衣服都行，你反正不能说是穿一身铁蒺藜吧，啊，穿一身那种带倒刺的，把自己扎得浑身是伤吧，是不？ 盆土呢？你像，你最便宜的有沙子，是吧？稍微好一点点的有叶糠，你就是技术好了，你用破棉块能养好花。你现在花都能买得起，现在一盆土你买最好的土，你就买老花艺的土，这一盆成本也就一盆土的成本也就5块钱，而且是满满整整的满满一盆哈，播种的这种土，这是最好的土了，就没有再好的了。那你还有什么可研究的呢？ 你说这个通风透气，为什么一直刚才叨叨这个盆土要排水透气，花盆要排水透气？你没有新鲜的氧气，它不长根。植物最好的生根系，它就是氧气。有多少人告诉你啊？它只会卖给你一些个什么叶儿？哎，生根的、爆根的。你说是这个道理吧？最后一点才是肥料，肥料它跟人吃饭一个道理。你说你媳妇心情不好了，你说我大舅子得病了，是因为没吃饭了，饭吃的不好了，那是吗？但是。 人，我跟你说，植物和人一样，你只有在饥饿的时候烦恼是最少的，你饿的时候只有一个烦恼就是饿。但是你一旦吃饱了，它各种情绪都来了，你说对不对？植物也一样，它缺肥的时候，它就一个毛病，它就是缺肥。你一旦就是你肥料给多了，各种毛病就来了，什么烂根了、落叶了。你说是这个道理吗，臭宝？所以说跟花友们掏心窝子的说一些事儿哈，养花它是极具需要时间的。 你像荷兰人为什么园艺做的事业很成功啊？他们做事很拖沓。你比方说你要去荷兰办个银行卡，可能要半个月、一个月。你家里边窗户要坏了，可能换下来搞不好都要小半年。你家里边外墙要是怎么地了，你就是再加钱，怎么着得半个月才给你修好。你这建个教堂啥的，动不动百十年，建个火车站动不动几十年。他们有这个足够的耐心。植物也是一个道理，植物它比人整整慢了30倍，你的一天相当于它的一个月，明白吗？ 你就像天上的神仙一样，你俯视着这些植物。所以说，你有绝对的能力操控它们的生死。咱们要做的是什么呢？静下心来。养花是个修身养性的一个爱好，你要静下心来，你要拉长你的时间轴，你就静静的看着它就行。它要不行了，你拉它一把。它植物有自身的，有很多的自我适应能力。你要做的就是少管闲事，明白了吗？ 你真没必要买一堆乱七八糟的肥料啊、工具这些个。老花艺这几年也总结了，你说老花艺的土不能说是最便宜的，但是能给你做到行业里边最好的，包括老花艺的肥料，我还有一些药品，我一直在做一些极具的性价比，一直在给新人花友，让他们更平坦。老花艺这3个字是花友们给的，我的一切也是花友们给的，所以说呢。
我现在有点能力了，我想尽自己最大的能力让花儿们知道这些事情。你别再一天到晚被坑被蒙了，以前什么黑水子了这了那了的，懂这个事就行。觉得不错呢，记得点个关注啊！老花姨会每天给大家分享一些有用的养花知识，也会接一些免费的寄养。这个寄养是不要钱哈，但是快递费自己出，养死了不赔。好了，爱你么么哒，我是老花姨，养花自己，来了，臭宝。嗨，嘿嘿嘿嘿。